我是一位行医超过40年的骨科医师。前阵子，我在基隆菜市场看到一位90岁的阿妈挺直腰杆，自己提着菜篮，脚步稳健。同一周，我在美国的医学会议上看到一位同样年纪的美国老先生坐在电动轮椅上，光是在室内移动都需要协助。这让我非常震惊，为什么同样的年龄、活动能力却天差地别？很多人以为是基因的问题，但真相不是这样。经过多年的临床观察和研究，我发现关键不在于基因，而在于习惯。是的，就是每天看似微不足道的生活习惯，决定了你在80岁、90岁时是能够自己走路买菜，还是只能依赖他人。年龄不会决定你的活动能力，真正决定的是你的生活环境和生活方式。请你听完这支影片，如果没有听完，你可能会失去最宝贵的能力，自己站起来的能力。别忘了订阅频道并开启通知，接收我们为您提供的最佳健康建议。我想知道您是否正在观看这支影片。如果您觉得这个内容有帮助，请在留言区输入数字1，如果没有，请输入数字0。别离开，因为在最后，我会告诉你5个习惯，帮助你的身体恢复得像年轻时一样。你知道吗？早上15分钟可以让你的膝关节年轻20岁。让我先说一个很多人的坏习惯。早上醒来，第一件事就是摸手机，然后慢慢走到厨房泡咖啡，坐在椅子上等自己清醒。这样做，你的关节和肌肉就像一台冷掉的引擎，没有暖身就开始运转，当然容易出问题。我要跟你分享一个从1928年就开始的日本国民习惯广播体操，日文叫做 Radio Taiso。这不是什么复杂的运动，而是一套简单的伸展动作，专门设计来唤醒你的肌肉、关节和大脑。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经过一整夜的睡眠，你的关节液流动变慢，肌肉处于紧绷状，太神经系统还在半睡半醒。如果你直接开始一天的活动，关节就像没有润滑油的机器，会磨损得特别快。根据研究，每天早上做15分钟的广播体操，可以减少37%的关节僵硬感，还能提升全天的活动品质。关键的概念是，身体不会自己清醒，你必须下指令让它动起来。让我跟你说一个真实案例。新竹有一位许阿妈，今年82岁，她以前每天早上起床都觉得膝盖僵硬，腰背酸痛，走路要扶着墙壁慢慢走。后来她的女儿带她来我的诊所，我教她做广播体操。刚开始她不太相信，觉得这么简单的动作怎么可能有效？但她还是每天早上做了14天之后，她回诊时告诉我，医生，我现在早上起来不用扶墙了，膝盖也不会卡卡的。她的女儿也说，妈妈现在早上的精神变得特别好，整个人都不一样了。明天早上不要再拿起手机，先让你的身体动起来。我现在问你一个问题，如果你现在跌倒了，你能自己站起来吗？请你认真想一想，这不是开玩笑，这是关于生命安全的问题。现在台湾很多人的生活环境都变得很方便，高椅子、高床、马桶也是做事的，表面上看起来很舒适，但实际上这些方便正在悄悄夺走你的神经肌肉反射能力。当你很少从地板上站起来，你的臀部肌肉、大腿肌肉、膝盖、核心肌群、脚踝这一整串连锁的肌肉群就会退化。最可怕的是，你的大脑会忘记怎么协调这些肌肉，所以当你不小心跌倒时，你会发现自己完全站不起来。从地板站起来不只是力气的问题，更是神经反应的训练。每一次你从地上站起来，你都在训练臀部、大腿、膝盖、核心和脚踝的协调能力，也在告诉大脑
遇到紧急状况时就是这样做。真正的力量不在你的手臂，而在于你能不能站起来。台中有一位陈伯伯，今年78岁，他以前爬楼梯都要扶着扶手，走几步就气喘吁吁。后来我建议他每天练习从地板站起来5次。一开始他也觉得很困难，需要用手撑着，但他坚持练习3个星期之后，他不但可以不用手撑就站起来，连爬楼梯都不用扶手了。他跟我说，医生，我现在觉得自己又有力气了，出门也不会怕跌倒。今天请你试驻坐在地板上，然后站起来5次。一开始可能会很吃力，但这正是你需要训练的地方。每走错一步，你的膝盖就老1岁。这句话听起来很严重，但这是真的。很多人以为走路很简单，不需要学，但其实大部分的人走路方式都是错的。最常见的错误走路方式是步伐太大，用脚跟重落地，身体前倾，这样走看起来很有精神，走得也快，但其实每一步都在伤害你的膝盖和腰椎。我在日本进修的时候，发现日本人走路的方式跟我们很不一样。他们用脚掌的中间部分驻地，身体保持挺直，步伐比较短。这种走路方式可以减少32%的冲击力，对关节的保护效果非常好。关键的概念是，走得慢不代表你虚弱，而是你懂得保护自己的关节。南投有一位林伯伯，今年75岁，他以前走路都是大步走，觉得这样比较有活力，但这几年他的膝盖开始痛，走久一点就受不了。他来找我看诊，我检查之后发现他的膝关节已经有轻微的磨损。我教他改变走路的方式，缩短步伐，用脚掌中间驻地，让脚跟轻轻落地，保持身体挺直。他刚开始觉得很不习惯，走路速度也变慢了，但他还是照着做。10天之后，他的膝盖疼痛明显减轻，现在他每天都可以走1个小时都不会痛。他跟我说，医生，原来走路也有学问，我以前真的走错了几10年。下次你出门的时候，记得让脚跟像猫一样轻轻落地，保护你的膝盖。你可能在不知不觉中失去了40%的关节灵活度。很多人都不知道这件事，因为髋关节的退化是悄悄发生的，等到你发现的时候，可能已经很严重了。为什么会这样？因为现代人的生活环境，高椅子、汽车、高餐桌，让你的髋关节从来没有完全伸展开。你每天坐着的时候，髋关节都是弯曲的，久而久之，关节囊就会缩短，活动范围就会变小。日本人的传统生活方式很不一样，他们习惯坐在地板上，睡在榻榻米上，吃饭时跪坐。这些动作看起来很简单，但其实都在帮助髋关节、膝关节和脚踝保持天然的活动范围。关键的概念是，你的生活空间决定了你的关节健康。高雄有一位张阿姨，今年81岁，她以前腰痛得很厉害，坐久了就痛，站久了也痛。她试过很多方法，吃药、复健、针灸都做过，但效果都不明显。后来她听了我的建议，把家里的高餐桌换成矮茶几，开始练习坐在地板上吃饭、看电视。刚开始她觉得很不舒服，腿也弯不下去，但她每天慢慢练习，1个月之后，她的腰痛明显改善。现在她可以在地板上坐很久，都不会不舒服。她跟我说，医生，我现在才知道，原来坐地板这么好，我的腰不痛了，腿也变灵活了。在家里放一块小垫子在地板上，从这里开始改变，你的家是不是在悄悄夺走你的平衡能力？很多人为了安全，把家里弄得很平坦、很明亮，到处都装了扶手，这样看起来很安全，但其实反而让你失去了训练平衡的机会。当你的环境太过平坦，
太过安全，你的神经系统就不需要工作，平衡感就会一天天退化。等到你真的遇到不平的路面，或是突然的状况，你的身体就反应不过来，就容易跌倒。日本传统的房子有一个特色，叫做玄关，就是进门的地方有一个台阶，每次进出家门，你都要上下这个台阶。另外，日本很多地方的地形都不是完全平坦的，有一些小坡度、小高低差，这些看起来不方便的设计，其实都在自然地训练你的平衡能力。关键的概念是，平衡能力不是因为年纪大而消失，而是因为环境太容易而退化。让我跟你说一个刘奶奶的故事。她今年86岁，住在台北，她的家人很孝顺，把家里弄得很平坦，到处都有扶手，就怕她跌倒。但奇怪的是，刘奶奶反而越来越常头晕，走路也越来越不稳。她来找我的时候，我发现她的平衡感退化得很严重。我建议她每天在家里的门口台阶上下10次，刷牙的时候练习单脚站立。她的家人一开始很担心，怕她会跌倒，但我跟他们说，只要在旁边保护住，让她练习是安全的。刘奶奶坚持练习了3个月，现在她的平衡感恢复得非常好，走路也稳多了。她的家人都很惊讶，没想到这么简单的练习效果这么好。刘奶奶跟我说，一生原来我需要的不是更多的保护，而是更多的练习。刷牙的时候试住单脚站立，你的家就是最好的健身房。你不需要把5个习惯都做到，只要从1个开始就好。我知道一次要改变很多习惯很困难，所以我建议你根据自己的状况，选择一个最适合你的习惯开始。如果你早上起床时觉得关节僵硬、身体紧绷，那就从习惯1开始，早上做15分钟的广播体操，唤醒你的身体。如果你担心自己跌倒后站不起来，或是觉得腿部力量不够，那就从习惯2开始，每天练习从地板上站起来5次，训练你的肌肉和神经反应。如果你的膝盖经常疼痛，走路时觉得不舒服，那就从习惯3开始，改变你的走路方式，用脚掌中间住地，步伐缩短，保护你的关节。如果你经常坐着，腰背酸痛，髋关节感觉紧绷，那就从习惯4开始，在家里放1块垫子，练习坐在地板上，恢复关节的活动范围。如果你常常头晕、转身或改变姿势时觉得不稳，那就从习惯5开始，利用家里的环境训练平衡感。刷牙时单脚站立，进出门时多上下台阶。记住，不要急，慢慢来，每一个小改变都在帮助你的身体恢复活力。我行医这么多年，看过太多的案例，有些人70岁就走不动了，有些人90岁还能自己爬山，差别不在于基因，不在于运动，而在于这些每天的小习惯。年龄不会夺走你的自由，真正夺走自由的是停止活动。只要你愿意开始，就永远不会太迟。你的身体比你想象的更有韧性，更有恢复力，它只是需要正确的刺激和训练。请为自己也为家中的长辈试试看，把这支影片分享给需要的人。如果你觉得这些内容有帮助，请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的经验，或是你想从哪一个习惯开始。我会持续分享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帮助你活得更健康、更有活力。记住，你的健康掌握在自己手中，从今天开始做出改变。